中国我所采取方。哪怕这一别将成永远，别了去了我的故土原乡，我过去生命的一半在那里生长增长，不再忧心忡忡满怀惆怅。船儿总要离港迎接风浪的洗礼，鸟儿总要离巢接受生存的挑战，人不可能就待在故土原乡，安贫乐道岁月终老。我们要去向更远的世界，如今没有一个人不背井离乡，走在远行的长路上，孤孤单单，父母已埋于土里，或已成枯枝落叶。告别在那一刻，兄弟姊妹各自为家，即便落离丝毫，也将渐行渐远。一切都到了说再见的时刻，谁又无限唏嘘，冷痛不甘。想想他的好，再想想他的坏，薄情的土地与人，你在这里为旧情悲悼，他在那里招揽新欢。故土原乡啊，我为何要为你轻抛泪珠，哪怕这一别将成永远。